趁小智不在，把他的蛋吃掉，免费的蛋就是好吃。吃完再整整它，这也太坏了。搅拌一下更好喝。妈，小智，好了没有？妈，来吃饭了吗？今天有你受的。馍馍，对，弄了个夹馍。来，小智，那先吃面。面还有点烫，一会儿再吃啊，一会儿再吃。馍子还有点烫。我先给妈夹个夹馍。啊，你干嘛？妈，你要喝红包那个？那个红色的是红包啊！我昨天掉了200块钱呢，我。哎，我也挣了200块钱，就装你红包里面。不是我的，我去了。我的。搁在这个碗里面下芥末。哎呦我去！没看到啊？啊？哎呀，你看错了，杯子。杯子。不好意思啊，哥。已经就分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给我自己搞个大满贯夹馍。来，一起吃，来，一起吃，来。